这是用新设备来录影，所以我会晕眩的，大家请小心啊，或是请你离开这个视频。还有视频很烂，你们也不要抱怨了，因为我是个新手，拍片新手。还有谢谢大家帮我录，帮我该怎么讲呢？我知道，帮我订阅，谢谢大家。还有，如果是玩的烂，也不要追我。那么就开始看吧。还有做完的是比较好的版本，所以你们有些东西看不到，不要怪。快死了，快死了，快死了！都还没有武器遇到什么事，真是衰。才刚完，我遇到了沉尸，拿木剑敲他。对哈，忘记跟你们是葵花油，然后欢迎来到我的实况。我不知道讲什么，总之重点是不要追我，这是重点，其他还好。就这样，拜拜。因为再有的话，我比较不会讲话，除非真的有事，我才会讲话，不然我不太会讲。
为什么这里落山可以这么深？对了，大家记得帮我分享出去哦。影片都没人帮我订阅过，我说有啦，顶多一两个吧，就我自己。还有，我这不是自恋。听一下，我这个不叫做自恋。然后，如果声音太快的话，你们在影片下方帮我留言一下 ，OK？就是那个会很卡，那么也跟我稍微说一下，因为我这边是没问题。还有，我影片真的很烂，别的大家一定要分享出去，不分享，虽然不分享没关系呀、但是我很缺人数啊，观看人数都要观看人数，其他不用。对，观看人数跟订阅一样。我只要这两个。好，我要稍微的作弊。算了，先不用，先这样子啊。大家拜拜。这集是拍的。